无尽星际，细数圣经启示录的点滴，揭开人类时代千古谜团的面纱，闪耀创造主的威荣。宇宙间互系不息，飘越光年，一又越时间表，记载神藉启示录俾人的警告。三千多年前，摩西十灾，更远古的挪亚大洪水，只因为一颗神秘的星体 Planet X 的循环接近。箴言八章提到，智慧岂不呼叫，聪明岂不发声？天地间有哪个愿意听神的声音，神的警告呢？夜星世间常辉映，回你闪烁出神心境，众星众星述说主的神圣。人在世中问过多少究竟，生命如是乌影，早因在繁星。谁听慈爱创造神带领之声，愿我神今倾听。Planet X 被不同古文明所记载，却被现代人类刻意隐藏。今日它的再次接近，使地球爆发各种如摩西、挪亚时代的毁灭性灾殃，成为人类的末后警告。圣经提及，挪亚的日子怎样，人子降临也要怎样。天就挪移，好像书卷被卷起来，山岭海岛都被挪移离开本位。愿我神今倾听，众地去天裂冷风惊，众山海变迁灰与形，全国神寻着你，龙尘地里有主星帮给我道理，永定意跟着你踪影，为你倾心倾我命，心极处仍仰望方应。在这个逼近末后灾难审判之时，星际启示录将会洗去世界的种种歪谬，展现人类真正的答案。上星期，一华牧师分享了比特币的内容，就是数码化的世界。从1970年开始，全世界发现并且创造了数码系统，之后人就开始将不同类型的资料转为数码档。以往我们使用唱碟和留声机之类的模拟系统，但是后来转用了用 MP3 数码档听歌。现在甚至可以将影片、菲林片和相片转为数码档。照片存在于现实世界，而数码照片却是不存在于现实世界里面，只是一个记忆。这种形式的转变称为矩阵 Matrix。 就好像一幅照片，这个角落颜色的一点光度称为018，跟着的另一个颜色光度称为28690，随后另一个又是几多，整组数字称为矩阵。矩阵将现实中的一幅照片转变为一组数字。一幅照片即使是过了胶，亦都是一幅照片，但是当它变为矩阵之后，才可以称为数码化。此外，人类亦都将信件数码化。现时大多数人已经使用电子邮件，而不会再写信。事实上，每一次将资料转变为矩阵以后，这个转变永远都不会翻转头。又例如电话通讯已经数码化，此外语文亦都已经数码化。以前你需要买字典来查考英文字的解释，但是现在文字列成矩阵，即使维基百科网站上的内容全部都是英文，但是你只要按网页左边的中文图标，网页内容就会立即转换为中文了。科技将语言数码化，由于人人都欢迎这种转变，所以这个趋势就不会翻转头了。然而，你若果向一位语言专家征询他对这项转变的意见，他虽然懂得英文和中文，但是可能会回答你，
将语言数码化一定冇可能，亦一啲都唔值钱，因为呢一个系虚拟嘅。但系你会明白佢呢一个想法系愚蠢嘅。对比早前，香港财政司亦都曾经公开评论，比特币只系一种虚拟货币，一文不值。但系事实上，当全世界所有现实嘅事物都数码化嘅话，呢一个趋势根本系一条不归路。就如而家冇人会认为，由于苹果公司 App Store 里面嘅 Apps 全部都系虚拟嘅，所以唔值钱。原因系现时世界上最值钱嘅公司就系苹果公司，即使佢提供嘅大部分产品都系虚拟嘅。数码电话里面嘅 Apps 亦都唔系实体，而系数码化嘅。但系当使用过数码电话之后，人都唔会翻转头使用传统有电话线连住嘅拨号电话，因为当科技将生活数码化，大家就会发现当中的便利，不愿意走回头路。并且数码化可以让人直接接触世界，不需要依赖中间人。例如现在想看杂志、书籍、新闻的话，都不再需要去买报纸或者去图书馆。而与别人接触通话的技术亦都被数码化，我们只要用网上的 FaceTime 或者 Skype 就可以与人对话，不再需要依赖电话公司。但是现实生活中，我们接触最多、思想最多的金钱却仲未数码化。原因是现时所有金钱都需要经过银行这个大骗子进行交易。假如有人将自己的物业变卖，将所赚的钱垫汇到外国并且去移民，但是过程中被扣除的费用包括缴税、银行兑换外币和垫汇收费，可以高达总本金的一成。但是如果他选择用已经数码化的比特币卖出物业，将所赚的比特币放在钱包里面，到外国之后再打开钱包，他可能会发现里面的比特币已经升值一倍，因此以比特币交易将会是一条不归路。比特币的发明者将比特币的系统置于网络世界里面，只有网络消失才会使比特币消失，所以它是十分稳定的。总结感言部分，一华牧师提及全世界数码化的趋势正是玛雅年历所提及的超频，因此 Webwatch 看到玛雅年历已经应验了。原因是世界上的所有事情都趋向数码化这个奇异点。在2012年尾，这个趋势好像比特币那样慢慢被人认知。当事情经过数码化这个奇异点之后，所有事物都会超频上百倍。以往我们要等候杂志出版并且邮寄过来，还要用字典查考当中不明白的字，但是现时只需要上网和禁制，就已经可以减省以前繁复的步骤。这个就是玛雅年历早已预测的超频现象。其实曾经有人利用易经计算 Time Wave Zero 和玛雅年历，发现两者皆指出当2012年12月21日过去之后就会进入无限。而当我们计算这个历程，寻找推倒上一个时代的新王者时，发现它就是数码化的 iPhone。因此2010年教会就要求所有的全职童工改用 iPhone。原因是 iPhone 是数码化时代的表表者，任何人都不能够停止这个时代方向。即使这股阻力庞大如银行，他敌挡金钱数码化的话，亦都只是螳臂挡车，自取灭亡。只有理解玛雅年历，懂得这个时势和趋势的人，才可以乘着新一个浪潮进入另一波的成功。正如上一代的柯达、 Sony 公司亦都被数码相机、 iPod 和 iTunes 所取代，照片、录音带已经变为网络上的矩阵和数字，而货币现在亦已经进入数码时代。圣经提及当这个奇异点刚刚出现的时候，我们就会被提。原因是启示录表明，敌基督会让所有大小、贫富的、自主、为奴的，都要用上666系统才可以进行买卖，这个就是数码化货币。再者，一位受以色列人所尊重的拉比曾经讲过两段预言。第一个是尼赛亚曾经探访他，并且让他知道尼赛亚的名字原来就是耶稣。第二个是尼赛亚将于以色列前总理沙龙逝世之后的短时间内回来，而沙龙亦于今年初去世。因此我们已经很接近货币数码化的时间，亦是七年大灾难中断的时间。今个星期一华牧师继续分享2012荣耀盼望信息 w
WebBox 的部分。而事實上這個電腦系統當中值得一提的呢，即係呢個又係題外話俾大家知道啦。佢製造咗一樣嘢咧，就係呢個數碼化呢個系統嘅本身嘅成本啊。其實咧，你知唔知道而家你去用錢咧買一個 Bitcoin 嘅話，譬如舉個例啦，而家我喺呢刻嘅時候係$800+啦，即係買一個 Bitcoin 咁樣啦。我喺個講座都講過，其實呢一個 Bitcoin 嘅成本啊，係超過$800嘅。點解咧？即係舉個簡單嘅例子，換句話講，你用$10 ，OK， 你用$10。去電匯過去加拿大俾你個仔 ，OK？ 過到去嘅時候咧，佢係冇$10嘅。點解咧？因為佢要加埋咧嗰個成本。個成本就係要養呢間銀行啦，養裏面嘅職員啦，啲職員要去幫你搞電腦啦。即係雖然佢搞嘅時候好少嘅工作，但係養住佢喺度啊嘛。嗰、那個係咪成本啊？嗰、那個係成本，嗰、那個全部裏面冇實質㗎，全部都係啲服務嚟嘅啫嘛。但我想你知道，你而家擁有嘅 Bitcoin 咧，嗰、那個就係一個服務嚟嘅。本身一個 Bitcoin 嘅存在，佢 encrypt 咗之後，佢用非常之多嘅方法先至做得到。就好似而家我哋啱啱前排喺呢一個新聞先聽，香港有一個人佢掘咗25 Bitcoin 啊，哇，好多錢啊！咁但係睇翻佢自己掘呢個 Bitcoin 嘅時候，佢自己用幾多部機，嗰啲機用幾大嘅地方，我唔當租金啦，我唔計佢租金，我亦當啲機免費攞翻嚟嘅。OK， 但係呢機好多時我同阿基天見過，大啲嘅都講緊20多萬港幣一部。OK， 但佢嗰扎点止啊？咪我当佢啲机系免费嘅，我当佢垃圾缸执翻嚟嘅。OK， 佢掘到25，但你睇下个电费每日都9000多元啦。OK， 但佢唔能够保证到会25日掘到25，你知唔知道？系唔得噶，系唔可能，冇得保证嘅 Bitcoin 存在。相信大家都听过，比特币系统需要使用掘矿嘅方式。而產生新的比特幣，這樣何謂比特幣的礦呢？比特幣的主要架構是由一連串的數據塊 Block 組成，即 Blockchain。 數據塊由一堆交易記錄 Transaction 順序所組成，比特幣的礦就是數據塊。一個數據塊的架構如圖中所示。第一，數據塊的位置，圖中所見这个是由第一个数据块开始计算，叠于283894层的数据块。第二，建立日期是2014年2月3日。第三，来源，这个数据块是由 BTC Guide 建立， BTC Guide 乃目前全球网路上第二大的矿池。第四，大小，这个数据块的大小为 159KB， 包含130项交易记录，及列出了每项交易的细节。第五，难度，建立这个数据块的难度为219384870，有关这点会再跟大家解释何谓掘矿的难度。第六，比特币数量，建立者获得25个 BTC，并且从交易费收集得 0.029988 的 BTC。 第七，散列值 Hash， 这个数据块的数学程式解 Solution 是用单次值 Nonce 138424855来计算出散列值。数据块的价值，数据块本身包含一个比特币数量，由最初的50 BTC每叠上210000个数据块后，数据块的比特币数量就会减半，预计需时大约4年。直至当比特币数量不能够再细分减半的时候，新的数据块就不再包含价值。数据块的比特币由递交数据块的使用者，即掘矿者全部获得，他亦都会另外获得数据块的交易记录的费用。由2009年1月3日建立的第零层数据块，至2012年11月28日建立的第209999层数据块，价值为 50BTC。 由2012年11月28日建立的第210000层数据块，至目前为止数据块的价值为 25BTC。 预计于2140年新数据块的价值会减少至零。当一个新的数据块
由一个用户成功计算并递交之后，只需约40秒就可以传遍 95% 的其他网络用户。掘矿的工作是将所收集的交易记录封装入数据块，然后加入数据块链 blockchain。 而数据块链即是比特币的正式钱包，未封装好即未加到数据块链的交易记录状态为未确认 unconfirmed。 封装好的交易记录会得到一个确认 confirmation。 每当下一层的数据块链被建立，交易记录亦会增多，所以交易记录有数百个确认乃平常事。因为比特币的设计是每大约10分钟就会叠多一层数据块，交易记录越多确认，代表交易记录越安全，不易作假。掘矿的方式，掘矿需要庞大的计算与运气，所以除了个人掘矿 solo mining 外，还有集体掘矿，这个称为矿池掘矿 pool mining。 个人掘矿，单人使用自己拥有的设备掘矿，好处为掘到一个数据块时可以独享全部收入，现时为25个比特币。但掘矿非常靠运气，当掘到时收入自然多，掘不到时却完全没有收入。举例讲，如果摘骰子想得出一，理论上摘六次就可以，但实际上摘六次亦不一定会得出一。矿池掘矿，由一个矿池分配任务给用户端计算，掘到一个数据块时，比特币由矿池接收，再分佣给掘矿的用户。有些矿池不论掘到与否，都按用户提交的计算量分佣。不同的矿池有不同的分佣方法，一般的矿池都会收取 50% 的佣，其余的 50% 才分给用户。好处为减低风险，藉着庞大的集体计算，能掘到数据块的机会大大提高，获得收入的机会亦大增。甚至即使付出好少或好慢的计算量，都能够有微量收入。但一般矿池皆设有收费，用户在获得收入前均先被扣去 0-8% 的收入作为费用。掘矿的步骤，软件，大部分电脑平台皆设有掘矿软件，常用的软件有 BFG、 BitMiner、 CGMiner、 PocLBM、 UVersoft。 硬件类别，掘矿的效能一般以算速 Hash Rate 来量度。掘矿有以下的硬件类别， CPU 中央处理器，最早期只能够使用一般电脑 CPU 掘矿，现在已经不再可能，因为电脑 CPU 的掘速太慢，算速约为 0MHz/s 至 20MHz/s。 GPU 图像处理器，后来发现电脑高端的显示卡能以 GPU 掘矿，而且速度更快，耗电力较低，后些 GPU 计算更比高端的 CPU 快50-100倍，算速约为 20MHz/s 至 600MHz/s。 FPGA 现场可程式设计逻辑集阵列，当用家由使用 CPU 掘矿转移至 GPU 掘矿期间，一些用家开始开发一种半专为比特币掘矿而设计的产品，一般速度可为 GPU 的双倍或以上，而且较 GPU 节省5倍能源，算速约为 100MHz/s 至 800MHz/s。 ASIC 特殊应用即体电路，到后期专为比特币掘矿而设计的硬体电路诞生，即 ASIC。这个是目前最快而且最节省能源的硬件，暂时没有其他更快的硬件类型，只是不断将这个类型优化，其一般速度是比 GPU 快数倍甚至数百倍，而且更节省能源。这类硬件虽然极快，
但只可以单单用作比特币掘矿。对于想利用 ASIC 矿机作其他用途，如 CG 图像演算的人来讲，可以算是遗憾，算速约为5GHz至600GHz。比特币矿机介绍，以下简单介绍已发售并较多人使用的矿机 USB Block Eruptors。每个 USB 手指的算速为 330MHz， 可以多个同时使用以加快速度。 Avalon ASIC Miner 第一代速度大约 60GHz 至 80GHz， 第二代速度大约 200GHz 至 300GHz。 Butterfly Labs 非常著名的掘矿机品牌，设有不同的型号，速度由5至600GHz。 烤猫中国厂商制造，烤猫刀片 12G Boss 12GHz， 烤猫 38G Boss 38GHz。 掘矿获利速度计算难度 difficulty， 比特币系统按全网路的总掘矿速度而自行调节难度。设定难度的目的是为了控制比特币的产生速度，当全网路掘矿越快时，难度就会调高，为要使数据快的产生速度维持在约每10分钟产生一个，每产生2016个数据快后即约两星期，难度便自行调整一次。计算上一般可定义为每个数据快的 shares 股份数量。程式如下，程式代表难度越高，每次计算的收入就越少。 Shares 股份，每计算出一散列值 Hash 可得1/32 Shares， 即大约 0.00000002328 Shares。 Hash Rate 计算速度，每部矿机皆有指定的计算速度。以一隻第一代 USB Bitcoin Miner 手指为例，其价钱约$300人民币， Hash Rate 为 333MHz per second， 即每秒能算出3億3300萬個 Hash， 即每秒赚获约 0.0775 Shares， 一分钟60秒赚大约 4.65 Shares。 总括公式，一日能赚取的比特币数量大约可以用图中的程式计算。举例，一部 BFL Monarch BPU 300C 的矿机，其价值约$1500，速度 300GHz per second， 二使用一日的时间即84600秒。三于2014年1月1日挖掘，掘矿难度为9億8,358,862。四使用矿池分佣方式计算收入，用图中程式计算，一日就赚获0.174比特币。考虑投资购买掘矿机自行掘矿需要注意的事项：耗电，矿机运算非常耗电，必须考虑电费成本。一部矿机使用1000W 电力乃常见，约等同一个电风筒耗用的电力。持续24小时使用矿机掘矿，每月电费约每部矿机需港币1000元。温度控制，掘矿机运算非常耗电，必然产生大量热能，所以需要足够的空间通风。在冬季不用考虑温度的问题，但在炎热的夏季必须使用冷气机，以保持掘矿机不会过热。这个亦都是另一项不可忽视的电费成本。升量，很多原厂矿机装配强劲风扇而散热，亦因而产生大量噪音。以 Butterfly Labs 和 Avalon 的矿机为例，有使用者量度出70至80分贝音量的噪音，一般房间的音量为约30分贝，一般对话的音量为65至70分贝。 333Base 被允许竞拍赞美的音量为不高于85分贝。越来越高的掘矿难度，处理比特币交易记录需要使用的运算其实很少，以普通文书级电脑来应付已经绰绰有余。所以系统设定解决数学问题的难度，一方面为了维护交易安全，另一方面
为了减慢数据化的产生速度。当全球开发更快的矿机，很多人又疯狂地投资购买，为求更快掘矿得到更多收入的时候，比特币系统会自动调高难度，以维持每10分钟产生一个数据块，现在只是25个比特币。当任何人想投资掘矿，这个将演变成个人投资掘矿硬体与全球投资掘矿硬体的比拼。目前难度约一个月就会翻倍提高，即是一个月后矿机再掘所得的收入就减半。如果购入的新矿机能在第一个月赚得一个比特币，这样当用同一部掘矿机，第一个月赚得一个比特币，第二个月赚得 0.5 个比特币，第三个月赚得 0.25 个比特币，第四个月赚得 0.125 个比特币，第五个月赚得 0.0625 个比特币，如此类推。所赚得的总收入按图中的数学公式，意即假如难度持续翻倍提升，这部矿机直至永远都不能够为你赚得多于两个比特币。假如你迟一个月先购得相同的矿机掘矿，则只赚得少于一个比特币。所以从这个数式中，我们可以得知比特币的价格将如同掘矿的成本会每月上升一倍，相对比特币的价钱都会每月上升一倍，因为比特币的价格必然会平衡掘矿的成本，这个将是一种几何级数的上升。是举掘矿例子，假如你决定买一台 Avalon ASIC Miner 第二代矿机用来掘矿，以这个产品计算，掘矿期2014年1月1日开始，掘矿6个月，掘矿机的价钱大约是港币20000元，计算的速度是 200GH/s， 耗电量掘矿机 1000W 不包括降温系统的电量，估计一个比特币的价钱美元720元，即是大约港币5500元。当时的难度在2014年1月1日是908350862，估计难度升幅是一个月提升一倍，半个月提升 0.5 倍。按图中这条公式，头15日会赚得 1.66 个比特币，其后15日赚得 1.107 个比特币，第一个月赚 2.768 比特币，第二个月赚 1.384 比特币，第三个月赚 0.692 比特币，第四个月赚 0.346 比特币，第五个月赚 0.173 比特币，第六个月赚 0.0865 比特币，总共在半年内赚取 5.45 比特币，而电费成本大约是每个月港币800元，即是半年内大约4800元，还未计算因为天气炎热而需要冷气系统降温的费用。再翻转头看看投资的成本20000元同埋电费4800元，其实能够在开始的时候就能够买入 4.51 个比特币。所以现时最合乎成本效益的方法就是直接购买比特币。不过当中提及的难度可以提高，原来亦可以减低。如果全球性海岸线事件发生了，全球的掘矿机可能会大减。假设全球性海岸线事件于以上例子的第六个月发生，而九成的矿机毁坏了的话，则比特币系统会减低九成的难度，以维持约每十分钟产生一个数据块。如果真是这样，在这样的例子的第六个月便能够产生约 0.706 个或更多比特币，因为竞争者已经减少，而且往后的难度升幅亦可能会大幅减少。若果真是想投资购买矿机掘矿，需小心考虑以下数点。投资前清楚计算成本以及可赚取的收入。大部分矿机沉重，一般超过 25kg， 不便搬移。掘矿时产生电磁波，如放在家中掘矿会明显地影响身体健康。掘矿时产生很大噪音，如放在家中掘矿
会影响日常生活。掘矿机热量好高，天气稍热时需要冷气系统帮助降温。因此，如使用掘矿机，则建议放于商业或工业单位进行掘矿。因住全球性海岸线事件出现，如果考虑掘矿，要先将掘矿机放在安全地点，免受灾难影响。所以它要 encrypt 每一个 Bitcoin 的话，即要用这么大量的电脑，其实它的成本都赚不回来。因为原因呢，其实现在如果我估计市面上现在是当800元一个美金的 Bitcoin， 它真正的成本价，这个服务去制造个 Bitcoin 出来然后使它流通的话，其实每个 Bitcoin 最少是4000元美金一个成本。因为它用的机器要冒个险，用的电费，如果在美国就是，你知不知道在美国直成在早几个月我们研究 Bitcoin 的时候，其中一样我们就计算那个成本价嘛。那我看回人家那些讲呢，它已经是利用了呢是地底里面的 basement 去做这些机，因为不用开冷气嘛，香港就一定要开冷气嘛。它就是计算机的电费，发觉都赚不回的掘个 Bitcoin。所以我跟基甸开头研究，啊，我们 Bitcoin 的时候买不买机呢，再计算度返，哇，不计买现成的啦，你买回来叫你去掘，你电费都试返给它。不要讲买部机几十万，啊，一部。OK， 同埋並且啲機仲要等喎，當時我哋咧呢個想買嗰個買，哦，全部都要等嘅。咁而家就算而家有現貨咧，全部你訂都斷月計嘅等，因為個個都搶住買嘛。所以換句話講咧，其實 Bitcoin 而家嗰個服務費嘅成本咧，其實本身就係值咁多噶啦。你知唔知道？咁所以變咗。原因就是因为咩？原因佢要去维持维系同埋让佢有呢个服务呢，係要开晒咁多机去一起掘。佢所谓掘呢个系统呢，其实就係啲人拎个机出嚟呢，去做呢个 Bitcoin 嘅运转嘅服务。让佢嗰个运转继续喺唔同嘅机当中去行，直至到 Bitcoin 到时全部出晒世，每个人都有一部呢一啲咁样嘅银包嘅时候呢，咁每一部机自己因为 encrypt 咗之后呢，佢就唔使做咁多呢一啲特别嘅系统咋嘛。所以变咗咧，其实而家你所见嘅 Bitcoin 咧，如果计成本嚟讲咧，佢同银行一样，佢都系其实有成本。如果你而家揾一个人想做翻好似 Bitcoin 咁样嘅系统出嚟，有翻而家咁样幅度咧，其实本身咧用嘅钱啊，你要用嘅钱啊，吓维持翻咁嘅服务系贵过而家 Bitcoin 全部加埋嘅总数再乘五倍到啦。OK， 即是总数佢价值几多亿咁样啦，咁你再乘五倍度，就係而家佢应该有嗰个维持呢个系统啦，让呢个系统存在啦嘅价值。但係仲未计呢， Bitcoin 系用咗咁多年运作喎。OK， 即係话你当你能够俾出咁多钱之后即刻下一秒出现啦，你都要用而家佢嘅整个 Bitcoin 嘅币值再乘五倍，就係佢而家可以，我当你即刻下一秒出现。咁你要做翻一模一樣出嚟，都要咁多錢。所以有人問我啊，其實會唔會有人去再做翻一樣咁樣出嚟咧？咁樣而家先至做咧，你要用翻咁多錢咯。但係如果係咁，何必用一樣咁嘅方法做一個仲渣過去嘅系統出嚟咧？係咪？因為你始終要運轉啊嘛，要畫，要去喺裏邊去 encrypt 加密啊嘛，將佢嗰啲，然後 run 咗一個新嘅數字出嚟，亦為每一個新嘅 Bitcoin run 一個新嘅 number 出嚟，然後嗰個 Bitcoin 底下。分能够分到一百万份嘅时候，每一百万份都要有呢一个嘅 number 嘅 encrypt， 然后仲要记载晒佢所有喺历史当中嘅运转啊嘛。咁呢个就系而家 Bitcoin 竟然可以做到咧，因为如果你要数码化一个货币，就要做呢样嘢。但佢竟然有人谂得到，你能够做得到，佢能够可以跟得翻。而最劲嘅就话佢世界上咧系有限嘅 Bitcoin， 而喺呢度值得讲一讲俾你大家知道，因为嚟紧我哋会讲。关于嚟紧呢份新嘅 webbook 讲紧 bitcoin 嘅时候，你会听到嘅就系咩咧？就点解嚟紧 bitcoin 当中佢本身价值系会一路升咧？原因就话 bitcoin 而家嘅价值咧，就系佢掘矿去嚟定嘅。OK 啊，即系换句话讲咧，而家你会睇到全世界都有掘 bitcoin 嘅嘛？可能你听货币嘅时候，未谂到啊咩有掘矿咩掘 bitcoin 咁样吓。喺讲座我哋有讲过吓。但系就唔提议喺而家咁落后嘅时候去掘噶啦，你哋吓，你买一个就够噶啦。咁其实佢掘嘅 Bitcoin 咧，掘嗰个咧去厘定佢价值噶嘛。佢好聪明去谂到呢样嘢，系啊，因为事实上佢要成本噶嘛，个成本就有人帮你掘你出嚟咯。但系掘出嚟嘅时候，个服务就导致呢个 Bitcoin 能够去变成货币。嗰个嘅服务咧就系厘定咗 Bitcoin 大约系一年之后嘅真正嘅价值。所以你能够计得到今日。用几多成本去掘一个 Bitcoin 出嚟咧？佢已经确保咗一年之后 Bitcoin 一定系呢个价值，只会高唔会低。
佢唔系今日嘅价值，佢唔系今日追唔到嘅。因为点解啊？因为佢用掘嘅方法导致一个咩现象发生啊？边个想知啊？佢用一个掘嘅方法咧，就导致你而家市面上得1100万个嘅啫。OK， 你于是乎你好多人想买啦，系咪？但有限噶，而家净系香港人，如果每人想买一个嘅话，都去咗700万个啦。咁全世界剩翻400万个噶咯，咁样全世界 ，OK 吓。咁所以变咗根本系好少噶。咁所以啲有人想买，而并且永远都会因为咁少，实有人买晒噶，系咪？咁有人卖晒，咁点啊？剩翻只有一个可能性，就系、是、我哋等下一个人去掘到佢个25个 Bitcoin， 系咪啊？你买晒之后等佢啊。但问题嗰人掘个 Bitcoin， 佢需唔需要计个成本落去啊？请问佢会？所以个价佢一定会喺现时嘅价同埋佢嘅成本当中揾到一个中间价卖俾你，系咪啊？即系话永远有个拉力咧，你买晒出边嘅 Bitcoin 嘅话咧，你系同嗰啲掘紧嘅人买，永远都会，永远都会。而掘紧嘅人就厘定咗而家将会 Bitcoin 会走向嘅价值，而但系当然佢唔会即日可以拉到上嗰个价，就好似而家我哋讲紧$800一个 Bitcoin， 但系个成本价系4000蚊 ，OK。咁你变咗你就算几 cheap 几平几贱都好，你都有买晒人。你买晒之后咧，你想买多一个去做你个货币嘅话咧，咁你就会系喺而家$800同4000蚊中间揾咗个中间点。咁再耐啲咧，佢真系升到1000蚊咯，但系个成本价6000蚊咧，咁啊1000蚊同6000蚊揾个中间点，而佢能够搣到呢个成本价时间大约系1年。OK， 所以原来用咁聪明用掘 Bitcoin 嘅方法咧，就系维持呢个系统会继续存在嘅话咧，你会考虑到个成本价，个成本价就由嗰班掘矿嘅人，一方面佢就赚到 Bitcoin， 第二方面佢有佢嘅成本价，就系佢电费啦，佢嘅租金咯，佢啲机啦，啲机又会折旧咯。你知唔知佢啲机开到行到咧热到嘅咧，佢唔会温到好多年啊！你问下机癫，我哋啲机点样消耗就知啦。OK 吓，即系啲 hard disk 啊，嗰啲嘅卡啊，嗰啲嘢嘅消耗咧，你日以继夜要开住冷气机先行得嘅机，你谂你能行几多年啫？我讲嘅成座价值几百万嘅机，唔温到好多年嘅啫。你知唔知道？比特币 Bitcoin 同以往人类历史里面嘅任何产品都唔同。比特币系由电脑程式产生，只存在喺虚拟世界里面，但由于佢系限量供应嘅。产量会4年减半，所以可以保值。例如由2009年1月开始，第一个比特币诞生了，然后每10分钟掘矿会产生出50个比特币。但由2013年1月起，比特币的生产量减半，减至每10分钟生产出25个比特币。而我们就正在这个阶段里面。到了2017年1月，比特币的生产量再次减半，每10分钟只生产出12.5个比特币，如此类推，到了2140年1月，所有比特币的生产将会终止，最终全球总比特币数量是2100万个左右。现在已经生产出的比特币大约有1200万个，图中所显示就是比特币的生产量。由2009年开始，它的产量先随时间增加，但之后就会减少。而比特币的掘矿成本可以分为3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如图中所显示，头4年，2009年至2013年是比特币生产量最高的时间，人可以在这个时候掘得到较多的比特币。而且由于当时比特币还未普及，掘矿的人较少，所以比特币当时的价值是非常低的。曾经有人花10000个比特币才足以买到2个披萨薄饼，所以即使容易掘到比特币，但是掘矿成本仍然比直接购买比特币高。在第一个阶段，市场上的比特币日渐增多。第二个阶段如图中所显示，比特币出现后的第二个和第三个4年，2013年至2017年，2017年至2021年，共8年时间，即是我们现在的时间，比特币产量开始减慢。在这个阶段，比特币已经升值10万倍，并且市场上的比特币数量已经到了总产量的一半。由于这个时候比特币已经非常文明，吸引大量人加入掘矿，而比特币的系统程式会自动按比例增加掘矿的难度，以维持每10分钟25或12.5个比特币产量，令人成功掘到比特币的难度大增。
而且各式其式的高效能掘矿机好像雨后春笋那样在市场出现，因为市场对掘矿机需求大增，令掘矿机价格不断上升，进一步推高掘矿的成本。所以这个阶段里面，即使比特币的市价疯狂上升，但是却仍然追不上掘矿的成本。这个就是比特币和任何人类产物的不同之处。一般来讲，当需求增加，产品的价格亦会上升，而当价格上升，产量亦会同时上升以弥补市场所需，直至产品的价格稳定下来。天然资源例如黄金、白银和石油亦都不例外，他们都会因市场需求增加而提升产量，除非那种资源的产量已经达到顶峰值，即是它的资源已经开始枯竭。头四年比特币产量的顶峰已经过了，现在进入急速减慢的阶段。按照比特币的设计，即使市场对它的需求增加，都不能够提升它的产量以保持它的数量和价值。到了第三个阶段，比特币的产量进入稳定期，它的产量减慢速度逐步放缓，而且比特币这个时候已经达到数千万甚至上亿美元一个的天价。但是由于掘矿的难度实在太高，一般平民的电脑机种已经不可能成功掘到比特币，只有政府和大企业的超级电脑才可以。所以这个时候的掘矿人数会大幅减少，令到掘矿的成功机会提升，掘矿成本因而比比特币的市价低。所以在这个时段，反而掘矿才真正合乎经济效益。所以股价一定要计个成本价回来，而这个成本价呢，就在一年之间会浮现在全世界的 Bitcoin 市场。OK， 换句话讲，现在大约是800至1000元左右的 Bitcoin。OK， 大家都知道800至1000元，是不是这个价？这个价就是一年前掘 Bitcoin 的成本价咯，就是这么简单。换句话讲，它不会被股市影响，也不会被大户影响，也不会被任何人影响。它真正的价就是被掘矿的影响。竟然有人在全世界未有货币的时候想到这件事出来。挺恐怖，是不是？但问题就如我所说，将来的成本挂是掘到最尾那个的时候，你知不知道它的成本挂一个出来是过百万美金。你或者觉得夸张，其实原因又因为关于掘矿的时候的问题。如果你听过有人是用一部 notebook 可以一个礼拜掘7500个出来嘛，以前。以前喎。以前那些呢，直成是现在讲的那个以前是投那几个。十名之内，最头嗰十名之内佢就做得到咯。跟住之后就唔得嘅，原因你点咧？原因 Bitcoin 设计出嚟咧，系咧定咗每分钟会出几多个嘅 ，OK？ 而并且每分钟出嘅几多个数目咧，系一路递减落去嘅。咁但系问题，既然每一分钟出嘅一个系递减落去嘅话，咁西面同阿 Benny 两个去掘紧嘅话，咁每一分钟譬如出大约出十个嘅话，咁佢两个用同一部机，两个分开掘嘅话，每人系咪分到五个啊？咁但西面就正啦，佢知道呢我可以用劲啲嘅机，佢於是乎呢用两部机去掘，虽然係两个人掘，但有三部机掘。咁但平均分十个出嚟嘅时候，西面就攞到 6.6666 个撒旦嘅 number， 另一个呢就 3.33333 个，係咪呀？係咪先两个人但三部机，因为有一部机一个人用嘅机等于快一倍啦。所以於是乎 Bitcoin 啲人掘呢，就於是乎大家斗快啦，係咪？我用该劲嘅卡，我咪扯多啲 Bitcoin 出嚟，真嘅，真係扯多啲嘅。但於是乎呢，全世界都在一路斗快，用嘅机就越嚟越劲。但係问题呢，所出嘅 Bitcoin 呢始终一样係咁多数。即係换句话讲，今日当喺今日全世界所有 Bitcoin 嘅机全部降速100倍，你估出几多个 Bitcoin 呢？今日都是出返咁多个。但个成本呢当然平好多啦，系咪？譬如当今日出100个 Bitcoin， 以而家全世界嘅掘 Bitcoin 嘅速度，而家出100个。因为碳咗㗎啦，原来会出个 Bitcoin 速度。而并且下年会再少啲，再下年再少啲㗎嘛。好啦，而家呢个 Bitcoin 速度，而家全世界去掘 ,ok? 用而家嘅成本去掘。成本喎，因为你电脑电费乜嘢你计嘅地方呢，系咪？用这个成本去掘 ,ok? 而今日出的 Bitcoin 是100个的话，当今日突然间全世界的电脑全部增快100倍，掘的电脑再今日今日多100倍电脑，而每一部电脑再快100倍。我想问你今日出的 Bitcoin 几多个？都是100个。
但你个成本咧就贵咗100×100，明唔明个成本啊？明唔明啊？但系而家全世界个成本都度升紧咯。咁跟住有第三个文伟见到，咦？你两个识得用咁嘅电脑，我用一个快你100倍嘅电脑。OK， 我翻去律师楼用佢嗰个电脑。OK， 快你100倍，劲味咁样吓。咁咧点啊？佢快佢100倍，咁于是乎佢哋只系剩翻点样啊？赚到2%咯，另外98%就去咗文伟度咯，因为佢快啊嘛。咁但系问题佢两个见到文伟快唔得，我快用教会嗰个电脑，我用翻去教会嗰个电脑同你追咁，我同你一样咁快咁，因为佢同你一样咁快啊嘛。咁于是乎佢两个夹埋，大家平均咗啊嘛，咁啊又分翻5个啦。明唔明啊？而家讲紧就系话呢个系不断咁追，但问题咧，因为个 Bitcoin 出嘅数咧系有限，但系制造 Bitcoin 嘅成本不断增加，而事实上因为嗰个 encrypt 同埋嗰个嘅工作本身系就要咁多啦。OK， 佢又追得上市面上，因为个个人去不断抢嘅时候嘅工作量咧，于是乎个成本增加嘅话，就限制咗跟住出嘅 Bitcoin 一定会系呢个价嘅，因为里面包埋服务嘛，系咪？咁嗰个就系我哋所讲，即系等于而家有边个去玩过 COC 啊？系咪？等于 COC 啲钻石、啲宝石唔值钱噶 ，OK， 咁你又买系咪？咁你点解用真金白银买？系咪？原因就系咩啊？佢系个虚拟服务嚟噶嘛？呢个 server 佢做紧嘅嘢系虚拟嘅，全部都虚拟嘅。但系佢本身有个服务去维持佢同埋做佢噶嘛？系咪？所以你会睇到呢个就系我所讲紧，其实 Bitcoin 就系一样咁嘅嘢。你应该用咁嘅概念去谂佢。所以你谂下，主财战师可能连 COC 都未识玩，走去讲 Bitcoin 喎，谂下几恐怖。即系我觉得呢个时代真系乜嘢怪嘢都出现啦，系咪？你不如揾佢讲丧尸咁教法，系咪？教茅山咁，不如咁讲。即系而家就呢个世代咧，嗰种嘅知识完全咧，完全唔系嗰个级数嘅，就当我系专家，就安个专家落去就系专家噶啦。但其实唔系嘅，呢、这个时代你会睇到已经系乱晒龙噶啦，已经啊，即系好多呢一方面系一定要去到咁深入，先至可以知道系乜嘢。所以而家我所讲紧嘅唔系钱，我系讲紧系数码化嘅货币。我亦唔系讲紧相，我讲紧数码化嘅相。我唔系讲紧邮件，我系讲紧数码化嘅邮件。而家咧，我哋所要进入嘅咧就系最后一样，亦系人类花最多时间落去嘅一样嘢，亦系俾人哋呃咗最多嘅一样嘢咧。就是 Bitcoin 呢就是成为货币的数码化。踏入20世纪，由于电脑的普及，资讯时代快速发展，很多人类文明的产物和服务都可以由实物转变为数码化。进入电脑虚拟的平台，让这些产物和服务更加普及、便利、快捷、省却资源，甚至免费。数码化科技的诞生为人类文明带来革命性的转变，例如以往人都需要靠邮政局的收发邮件服务才可以同身在远方的人互相通讯，由于邮政局提供了这些服务，所以它能够成为国家收入来源之一。但是自从信件经过数码化成为电子邮件之后，我们已经习惯使用电子邮件取代传统邮件，不少明信片、圣诞卡和新年贺卡等已经转为以电子邮件发送，而商业信件亦都不例外，包括宣传广告单张、银行的月结单等等。电子邮件不单只是快捷的通讯工具，它更成为我们日常生活里面无限量的免费服务，造就人互相通讯的时候省下大量邮递费用。又例如菲林和相片亦被数码化了，过往人都是以传统的菲林和相片作为生活记录和资讯储存，著名的柯达公司以菲林、相纸和冲印服务曾经垄断了全世界摄影器材市场的 75% 营业额和 90% 摄影菲林市场的利润。当踏入20世纪资讯时代，数码相片面世，它不单只有 CCD 感光片能够将影像数码化，更可用 JPEG 格式储存，方便在网络上传输。而美国 Adobe 公司因此发行了 Photoshop 1.0 软体，给 Mac 电脑用家用来专业修改图片。并且因为首部具有数码摄影功能的手提电话诺基亚7650的出现，使数码照相和摄影技术趋向流动化。由于数码照相成为一种近乎无限量的免费服务，而柯达公司却未能追赶得上这种时代性的大转变，所以他在2005年4月22日亏损$1.42亿。标准普尔更将柯达的信用评级一下子降至垃圾级别，因为他太迟转型到数码市场，
已经很难赚钱。及后数码摄影及智能手机产品进一步占领摄影市场，使传统菲林行业加快萎缩。有131年历史的柯达公司在苦苦挣扎中，终于在2012年1月19日在纽约提交了破产保护申请。时至今日，比特币 Bitcoin 成为当今世界全新的数码化货币，它的设计是可以解决现时银行系统的所有缺点，并且在国际贸易里面，比特币亦可省却所有交易、转移、兑换中的所有手续费用和税项，所以它成为我们生活上另一种免费服务。比特币将会淘汰现有银行系统，因为它无限量地免费提供以往只有银行才能够提供昂贵的服务。事实上，当人能够及早认识和存有这种全新真正具备货币功能并非不断贬值的货币的时候，财富不单只能够增值，甚至为几代以后的子孙积存财富。当比特币成为国际货币，银行系统就会被取缔，正如传统信件被电子邮件取缔，传统菲林和相片被数码相片取缔一样。银行对人民的不公平压榨，无中生有地收取利息，甚至充公人民的存款，堪称世界第八大奇景。不过这个奇景将会因着比特币的普及而消失。但相对，所以你会看到现在所有做电脑的人，很多人都很欢迎 Bitcoin 的嘛。但是呢，这个就是计中计。因为当听的时候呢，你会听很多识电脑的人都当呢 Bitcoin 是金融或者财富的救世主来的嘛。Andrews M. Antonopoulos， 著名网络比特币钱包 Blockchain 的首席安全官，亦为比特币社区著名网站 Let's Talk Bitcoin 的协办者，他的专长包括加密货币、信息安全、密码学、云端运算、数据中心、 Linux 系统、开放源码及机器人的软件开发等。他亦是高科技企业家，曾在伦敦、纽约和加利福尼亚州营运业务，并于伦敦大学学院取得电脑学与数据通讯及分布式系统学位。他曾在很多大企业担任首席技术官、首席信息官及首席安全官等职务。以下是他今年接受一间电视台访问的片段，内容和比特币有关。Understanding the way markets work can be difficult. Throw in nuanced approaches like decentralization and cryptocurrencies, and things can seem even more complicated. And while notions like digital black markets and non-national currencies may have seemed futuristic only a few years ago, today, peer-to-peer anonymous exchanges like Bitcoin is allowing.Is pioneering an entirely new way for the global community to think about financial systems. Knowing how cutting edge Bitcoin is, yet having such little understanding how it actually works, I decided to speak to Andreas Antonopoulos, founder of Root11 and co-host of Let's Talk Bitcoin. I first asked him to break down exactly how Bitcoin works and why it's so important to have a decentralized system of money.Bitcoin at first glance is digital money, but if you look a bit deeper, you realize that that is just one of the applications enabled by an underlying network that allows a distributed system of computers to build a global asset ledger. So like a list of transactions for the entire world that shows who owns what Bitcoin when. And that's based on a really fundamental invention that allows computers to coordinate in that way without a central authority.And the thing is that central authorities and money traditionally are used as levers of power, either to inflate a currency and cause it to lose value, which is essentially a form of confiscation or hidden taxation when your savings account depletes in its purchasing power because the central government is printing money to finance its own activities. So, you know, the idea of a decentralized currency is important because it removes those levers of power that people can exploit to corrupt a currency. So in this global network, everything runs based on simple mathematical rules. A fixed number of coins are issued every 10 minutes, and that amount decreases over time so that eventually only 21 million bitcoins will be issued. And that creates a fixed monetary supply
which has some interesting characteristics from an economic perspective. And all of this is done simply by consensus. It's impossible to cheat the system because once you've done the work, it's in your interest to actually get the system reward rather than try to cheat the system. Can you elaborate on how centralized systems don't exist in nature? Sure. So Bitcoin represents a decentralized system, and decentralized systems are usually the way nature organizes things. So in nature, you don't see hierarchical systems very much. In fact, usually what you see is these loosely coupled decentralized systems that create emergent and complex behavior based on some very simple rules repeated by thousands of members. A perfect example of that is an ant colony like the leafcutter ant, where individual members are extremely simple organisms. You can even simulate a single ant on a computer. But you put several hundreds of thousands or even millions of ants together into a colony, and they exhibit incredibly complex behavior. The leafcutter ant, for example, farms aphids as a farmed species, like a domesticated species, the way we farm cattle. And that's an incredibly complex and sophisticated behavior, but it doesn't exist in any of the individual members. It's something that emerges from the complex interaction of simple rules. Bitcoin is a system that exhibits extremely complex emergent behavior, but it's based on a few very simple rules that are followed by all of the members of the network. Someone who sits atop of a hierarchical system is CEO of JP Morgan Chase, Jamie Dimon. He recently denounced Bitcoin and predicted that it's going to fail. Right now, Bitcoin is still in the experimental phase, similar to what the internet was in the early 90s. What's your response to Dimon's prediction? It's very difficult for people who have lived their entire life in a hierarchical system, especially at the top of a hierarchical system, and gain the benefits that come from that, including the ability to exhibit rent-seeking behaviors and to avoid prosecution for fraud that would put other people in jail a long time ago, and then be able to sit down and have a buddy-buddy conversation with the Secretary of Treasury without anyone blinking an eye. When they sit down and discuss competitive technologies and chuckle about them. I don't think Jamie Dimon really understands Bitcoin, but that's not surprising. It's not his role to understand the competing technologies because really he's in such a comfortable position whereby he can just receive $70 billion of free money from the Fed in the form of corporate welfare. And doesn't have to compete. And you see this across the financial services industry where competition is stagnant, really. They compete on who can financialize a derivative to exploit the market better, or who can front run sales and stock transactions on a high-frequency trading network. But in terms of consumer innovation, very little has happened in the last 50 years. Speaking of U.S. Treasury Secretary Jack Lew, recently he said that Bitcoin gives individuals a place to hide and could allow for the funding of terrorist activities. What's your response, especially in light of the two New York executives who were just charged with conspiracy to commit money laundering, by selling over $1 million in Bitcoins to the black market website Silk Road? Well, Bitcoin actually offers a scale of anonymity to full disclosure of identity. On Bitcoin, it's actually harder to do strong anonymity, whereas it's easier to do strong transparency. One of the things we've seen on the Bitcoin network is the ability for charities and other public responsibility organizations or publicly accountable organizations to operate an open set of accounts and open books where everyone can see exactly what's going on. So if you want, you can use Bitcoin to deliver extreme fairness and transparency. And so far, there doesn't seem to be any indication that law enforcement organizations have any trouble tracking down transactions on Bitcoin using old-fashioned police activities. I think, in fact, Bitcoin is far more transparent than our current financial system. If you ask, for example, economists, they have no idea what the full size of a hedge fund market is or what the full size of leveraged debt is, because no one knows. A lot of this happens on closed markets where there's no accountability. Well, the price of Bitcoin fluctuates day to day. Right now, one Bitcoin costs $776. How can this currency become accessible to someone who isn't willing to spend a small fortune on an unstable investment? So I think it's important to recognize that
One Bitcoin is not necessarily the unit you buy. Just like, for example, at the moment, it's probably about $45,000 to buy a bar of gold. No one goes out and buys a whole bar of gold when they want to invest in gold. What they buy is a fraction of it. And you can buy a fraction of a Bitcoin. You can buy as little as $10 on the market. I buy every week, and I often buy as little as $10 or $20 in order to increase my investment in Bitcoin. So it's very easy to enter the market, and one of the easiest ways is to use a site like localbitcoins.com to find someone in your area who's willing to sell you a small amount of Bitcoin for cash in a safe transaction with a full escrow capability so you can't get cheated in a public place, a park or a Starbucks, and you can buy some Bitcoin. Or you can take a product and service that you can offer and sell it to people for Bitcoin. That's also very easy to do. So the market is much more accessible than people think, but a lot of the friction is really at the edges, and it's caused by the regulators who are stomping on all of the exchanges, not providing a lot of clarity in the regulation and making it very difficult for people to transact between currencies. Once you're in the Bitcoin system, things become surprisingly fast and fluid and easy to use. And so that actually ends up revealing the difficulties and complexities of dealing with old style currencies. Do you worry that Bitcoin will be like any other bubble and crash eventually? And if so, will other digital currencies fill the void? Well, the Bitcoin price has collapsed four times already. So, you know, bubbles tend to inflate once and then collapse spectacularly. They don't tend to go up in price, and when they have a setback, bounce back again just a few months later. That is not, you know, the usual behavior of a bubble. Bitcoin has already had four major crashes where it quickly recovered, regaining its old price, and then exceeding it quite dramatically. You have to realize that Bitcoin right now at $10 billion sounds like a biggish tech stock, but is actually a puny, tiny little currency. And in terms of a currency, that is a very small pool of liquidity. So every time someone sneezes in the media about Bitcoin, all of that liquidity just sloshes around and you get these price fluctuations. What we've seen is that over time, the volatility is decreasing quite dramatically as the volume increases, as more and more businesses invest in Bitcoin, as more and more people like me who earn their income 100% in Bitcoin use it for day-to-day spending. The price becomes more and more stable. Over time, I don't think volatility is going to be a big problem. Meantime, what people don't see in the background is hundreds and hundreds of startups that have significant innovation, that are being invested in by mainstream investors, and that are creating thousands of jobs right now. So Bitcoin is a little island of growth and jobs and opportunity and innovation in a sea of stagnant economic conditions across Europe and across the world and across the US. I think Bitcoin has tremendous potential because if you look behind the price of the currency, which can swing quite wildly, the technology itself is truly revolutionary and disruptive, and it has all of this potential for so many innovations in the financial services industry, which frankly hasn't moved far beyond 1950s technologies like credit cards. Bitcoin is being used right now by thousands of people. But is this type of currency really feasible and sustainable for the entire planet to use? I think that's an easy question to answer. Bitcoin is already working globally. Bitcoin isn't the 194th national currency. It's the first transnational currency. And sitting here today, I can pull out my smartphone and pay my subcontractor in Bangalore, India, and they will receive that payment in a few seconds. I'll pay 40 cents to send it. They will have to pay nothing to receive it. It will be in their smartphone Bitcoin account instantly. And that kind of power can revolutionize global trade, it can revolutionize services, and most importantly, it can start affecting some of the most exploitative markets in the world, the remittances market, where every year companies like Western Union extract $74 billion from the poorest people on the planet just to send money home. And with Bitcoin, we have the opportunity of rebooting those flows of money and allowing migrants, immigrant workers in this country to send money home, or in other countries, of course, to send money home to their relatives without paying 30% or sometimes even 40%. And the poorer the country, the higher the fee. So there are so many opportunities in the current financial environment, not just for innovation, but for flattening the fees that are paying for risks introduced by lack of technology in the existing industry. Well, this movement of decentralizing technology is making people rethink a lot of things about government and the way the world works. How do decentralized systems fit in
to the world today. Decentralized systems allow you to operate at large scale and achieve consensus. So it used to be, for example, that media organizations could only work if you had one large national newspaper, and it filtered all views until only a trickle of information reached an audience and it was carefully vetted. And we've moved past that with the internet and created opportunities for more people to have a voice, because the problems of scale that centralized media solved no longer exist in a world of ubiquitous communication, so decentralized systems can solve those much better. Similarly, I think in the world of finance, we have all of these hierarchical institutions that are trying to solve problems of scale that no longer exist. And Bitcoin is a perfect example of the ability to achieve consensus on a distributed system at massive scale without the need for a central authority. So as soon as the need for the central authority goes away, the solutions that can come out of that are truly extraordinary. Thanks so much, Andreas Antonopoulos, founder of Route 11, co-host of Let's Talk Bitcoin. Really enlightening discussion. 或者你会奇怪，点解会讲我呢个系六六六？因为真系设计佢出嚟嘅系 Freemason 啊。但系点解设计佢啫？哇，咁佢使到银行家冇晒钱，因为银行家已经唔需要钱啦。佢需要用一个 chips， 佢需要用 smart dust， 导致你接受呢个 chips 之后咧，佢唔系拥有你嘅财富，佢拥有咗你条命，拥有埋你嘅永生啦，已经。明唔明啊？即系话过去几千几百年当中咧，佢净系间接嘅拥有咗你嘅钱啫。冇错，你嘅钱就等于你嘅生命。但系而家嚟紧咧，你装咗 chips 之后咧，佢唔系拥有你嘅钱，佢拥有你所有嘢，所以佢唔介意佢俾啲钱你。喺2014年2月23日所播放嘅《2012荣耀盼望》第211篇信息里面，日华牧师分享到喺世界末后，地基督将会藉住晶片科技，推出能够控制全世界人类的666受印经济系统。原来现时晶片科技一旦植入受印晶片进入人体之后，受印晶片经已能够改变人类体内的基因，甚至开启人类体内不死的基因，永远长寿。故此地基督除了推广受印晶片在经济和电子货币上带给人类的好处，作为利诱人类植入受印之外，地基督亦会以受印晶片能够改善人体健康、长寿和不死为理由，利诱人类植入受印。当人类接受受印之后，晶片能够令人类的肉体不死，拥有一种不是来自神的永生。换句话讲，接受了受印的人，一方面按住圣经所警告会失去属神的永生，另一方面这些接受受印的人将会拥有一个不死的身体，被敌基督所控制，永远成为撒旦不死的奴隶。就如我所说，他不懂得全面去看，你单看 Bitcoin 它是好的，甚至但如果你全面去看，你发觉这个 Bitcoin 是根本有它存在的理由，还有它为什么一早懂得做这件事。Freemason 为什么懂得做这件事？因为它知道马亚年历，它只要预先计到这个时候你不做这件事，人家就淘汰你了嘛，是不是？它不希望好像自己那时发觉大革命被人推上断头台的法国贵族，它不想这样的，是不是？它知道如果你不随着时间变的话，你自己被人淘汰，所以它自己做了 Bitcoin 出来。而事实上这种应用为不是电子货币，数码化的货币，岂不是就是圣经所讲的666？圣经讲的不是电子货币，是数码化的货币，是一个数码化的世界。所以他讲话到时的人是怎样拜那兽的像的嘛，是不是？不是派的实体化的。而并且每一个人呢，他们无论自主啊、贫富啊、什么都是一定有这个666才可以做买卖的。OK， 所以现在我们是见到了所有东西慢慢数码化，到最尾呢我们终于见了，就是圣经所预言的货币就在我们眼前数码化。但是现在呢，你现在设计其他系统是追不上它的了。它已经是奠定了。而并且最重要的就是，不是 Freemason 求其摆好多亿万去设计一个之后，所有的出面的这些人就会接受的。几多人争 Freemason？ 几多人争银行家？几多人觉得他们是衰啊？现在他一定要扮一个平民百姓，隐姓埋名。Satoshi 这个人呢，去设计了一样东西出来，然后又消失了。这个是穷人的货币，那几多人会接受？而还是穷人去接受。而到他们接受了之后呢，导致那些有钱人都涌入去的时候呢，这货币就狂升。是不是？所以变成不是说
我求其揾一个有钱人去做一个出嚟，你做出嚟冇人要，因为点解啊？因为人唔想成为你奴隶啊嘛。人哋接受 Bitcoin 就因为想自由啫嘛，系咪？即系等于你举个例，你点解唔用传声筒咧 ？OK， 你用手提电话，点解你唔而家用翻飞鸽传输咧？吓、啊，或者揾啲马千里传输咧？因为成本贵兼夹唔自由啊嘛，系咪？你用而家数码化嘅嘢，你喺呢个数码世界当中系好自由噶嘛？无论你嘅阅读啊、你嘅交流啊、沟通啊、你学习啊，甚至买卖啊，系咪？你发觉因为原来用数码化嗰样嘢嘅成本系无限量降低咁滞，点解你唔落街买啲贵十倍嘅嘢，宁愿走上淘宝用数码买嘢啊？系咪？用呢个数码系统上网络买嘢，点解？因为嗰度更加平啊嘛。因为用咗数码化之后咧，就冇咗好多食你嘅钱嘅中间人啊，系咪？而钱咧就最多人食你嘅。自从电脑出现之后，数码系统开启咗另一个世界。不论系电邮、相片、音乐同埋影片，经过数码化之后，无论系复印或者传输，亦只系需要几秒嘅时间。而传输同制造复印本嘅价钱更加系免费嘅。所以互联网的出现除了是个人使用层面之外，更是商贸活动的兴起。在零售层面来讲，就是将整间商店数码化，成为一个网站，将商店里面所有的产品陈列出来，省却了一间实体店铺所需要的租金、水电、薪金等，更不需要担心店铺面积的大小、装修成本和折旧，亦都因而产生了长尾理论效应。由于网站可以存放无限量的货品资料，因此不需要好像地铺商店一样，因住店铺面积有限，只能够售卖热门产品，从而确保货如轮转，有利可图。但是对于热潮退却的货品还是有销路的，只是销售速度减慢，因此虚拟商店就可以集合两种货品，例如商品网站 Amazon.com同埋電影租售網站 Netflix.com， 亦都係長尾理論成功嘅案例。後來出現一啲集合無數商店嘅大型購物平台，例如美國嘅 eBay、中國嘅淘寶等等。基本上喺呢啲網站裏面，可以購買到世界上所有嘅商品，生意額亦驚人。例如淘寶喺2013年11月11日舉辦嘅購物節日，创下了一日350亿人民币的营业额，等于在中国有390间分店的沃尔玛半年的营业额。再者，由于商店是虚拟的，因此更发展成类似代购的生意模式，就是虚拟商店的店主并没有商店当中的货品，他只是将其他人网上商店的货品抄下来放上自己的店面，当有其他人购物的时候才去其他的店铺购买，再转卖给买家。这样这间商店可以有无数的货品，但是却不需要将货品存仓，卖一件赚一件的利润。而类似代购所兴起的生意模式，就是一件代发的概念，就是虚拟商店放上厂家产品的资料，当有顾客购买的时候，店主将顾客的资料包括所购买的产品、数量、地址、姓名等提供给厂家，厂家收取店主的款项之后，就会将货品直接寄到顾客手上。商业网站阿里巴巴 Alibaba.com 旗下的 1688.com 就提供了很多一件代发服务的厂家资料。展望将来，正如其他数码化的产品所带来翻天覆地的影响，数码化的网上商店将会是不可以逆转的趋势。坐在电脑面前已经可以买到全世界所有地方的产品，并且几日后就送到家门前。这个是一间在街角实体商店不可能提供的购物体验。再者加上 3D printing 技术开始普及，导致 3D 打印机价钱下降。当大部分人的家里面都有 3D 打印机的话，网上所购买的产品并不需要由买家手上快递给顾客，而是直接由屋企里面的 3D 打印机打印出来。因此所买卖的只是一个数码设计由网络传送到客人而已。
所以變咗佢以一個打住一個自由嘅稱號咧出嚟嘅話咧，你要睇到 Bitcoin 佢會將會得到嘅呢一啲嘅歡迎咧，會真係按住我哋同大家分享關於 Web Bob 咧所講會有嘅現象嘅啊。因為點解？當然 Web Bob 就唔知點解啦，係咪？但係問題呢個就而家我同大家分析咧，佢真正嘅實質同埋佢真正嘅而家嘅現象。所以其實你而家去考究一下。現時今日嘅 Bitcoin 佢自己嗰個嘅成本價嘅話咧，你計翻啦，即係希望我遲啲咧就會再計得更加精準啲嘅日數或者月數啦。而家嘅成本就是一年佢嘅價值嘅，但係當然呢一個時間一定會縮短嘅，因為越嚟多人接受，越嚟越多人認識，越嚟越多危機遠遠去做呢啲嘢，導致人哋去接受 Bitcoin 嘅話咧，咁呢個時間就會越嚟越縮短。可能咧，第日咧，今日 Bitcoin 嘅成本價咧就係聽日嗰個價錢。OK， 好啦，点我只系提危机演员咧？边个想知？原因就系佢系做咗套戏出嚟嘅，就系、是、呢个又系额外同大家分析咧，就唔系佢 Web Bob 讲，就系佢穷人嘅货币，就系、是、导致你脱离银行家嘅钳制，你有翻自己嘅钱。OK， 咁于是乎佢一定要制造出一样嘢，就系、是、Bitcoin 系好似所有嘅无名英雄咁，由一个 rookie 乜嘢都唔识嘅初哥，慢慢打天下打上嚟。个个都中意睇咁嘅戏啦，系咪？你点解中意睇 Rocky 啊？系咪？点解你中意睇啊？因为你中意睇佢啲由好幼嫩慢慢爬上嚟啊嘛。Bitcoin 佢制造出嚟嘅时候，根本就系有一个咁嘅阴谋背喺里边嘅。所以换句话讲，现时咧你会睇到会一定会出现好多罪案啊。而事实上有啲失去 Bitcoin 嘅人仲系危机演员嚟添。OK 吓、啊，好啦，于是乎咧，全世界就开始发现一样嘢啦。因为点解咧？因为而家 Bitcoin 就如我喺讲座里面讲咧，就而家发觉呢几个月真系向住呢个方向行啦。佢將來會變成世界貨幣嘅 ，OK。但問題佢變成世界貨幣嘅時候，有個問題就係世界唔肯接受佢做佢貨幣啊，一定噶啦。但係問題 ，Freemason 一早就知啦。其實佢用翻不嬲嘅方法，佢一定唔會用呢個咁低能嘅方法哦。求你接受 Bitcoin 係將來嘅貨幣咧，求你咁好快咪穿咗個身份，就係邊個控制 Bitcoin 咯？係咪？佢用另一個方法，佢不嬲最 work 嘅方法，喺幾百年當中都 work 嘅方法，就係咩啊？記唔記得啊？製造問題、演繹問題，然後提供答案啊嘛。Tips 第日都係咁樣出嚟噶。但係問題其中一個配套就係 Bitcoin 啦。Bitcoin 首先佢要扮平民百姓嘅貨幣啊嘛，咁最易啦，就揾人去偷佢啦、搶佢啦，出現好多危機啦，出現好多走佬嘅網址啦，搞好多呢啲嘅嘢啦。OK， 咁於是乎到個階段咧。就點樣啊？全世界會有苦主咯。開頭話唔見40個 Bitcoin 好少啫，40蚊啫，係咪？但而家咧講話你唔見幾廿個 Bitcoin 等於40盎司金咯。我跟住下年嘅冬天唔見40個 Bitcoin 係40棟樓喎，明唔明啊？因為你要將全世界有嘅資源、金錢、藝術同埋我哋會將會出現嘅嘢，將佢平均分俾2100萬個單位啊嘛。裡面牽涉曬所有公司、所有所賺到嘅錢、所有資源、所有嘅土地、所有我哋講嘅嘢喎。2100萬個單位啫 ，OK 嗱，所以變咗你能夠想象呢個罪案咪越嚟越大，咁一定啊，而家佢一定要咁做，而傳媒你發覺不斷集中喺呢啲嘅新聞原因咧，佢要逼到嗰樣嘢會變成咧由聯邦密探加埋國際刑警咧都受理，就話我哋會查。當佢哋會查嘅時候，嗰樣嘢一定會有市值噶嘛，香港市值。嗱，我舉個簡單嘅例子，大麻我哋知道犯法嘅，但係問題佢係咪一個罪案嘅交易？是啊，香港捉到人买大麻，捉到呢一啲一大批物大麻，然后佢就讲话我哋捉到一批大麻，啲大麻嘅市值系100万，市值系200万。嗱，佢能够叫佢市值，而并且咧，佢开咗去搞嘅时候咧，咁嗰样嘢就已经系有价值噶啦。佢唔使成为泰国货币啊，佢亦唔使成为中国货币啊，佢有市值咪得咯？因为大麻系犯法，喺香港唔可以做买卖。Bitcoin 系咪犯法噶？唔系，佢可唔可以香港做买卖？可以。明唔明啊？佢只要有市值就得啦。但佢个市值系由乜嘢去定啊？最好啊？啊，系由国际刑警话翻俾你听，佢个市值系几多？咁啊，自然就突然间就会变成全世界有价值嘅嘢，全世界就去买卖噶啦。你知唔知道啊？然后下次又有一大单嘅时候咧，国际刑警又去查啦。于是乎，佢查咗之后，咦？今次嘅市值一个 Bitcoin 唔系一盎司金，系一吨金。OK， 系一吨金，佢就会讲话。今次捉到呢一單，分翻曬俾啲苦主啦。市值係200萬噸金嗰度。嚇！啲人有冇搞錯？一個 Bitcoin 一噸金，點解當時係值一個銀幣嘅時候我唔買啊？係咪？嗰啲用斷千嘅 Bitcoin 去買兩個 pizza 嗰啲，跳10次樓噶啦嗰時應該，跳第10次噶啦，夠翻都代跳噶啦應該。
如果呢件事一路咁发展落去，我相信就算到时你听到 Bitcoin， 你会唔会谂住买一个？系咪？当然嗰阵时买唔到一个啦。但系全世界得到时啊，系得2100万个嘅啫，系咪？全香港人每人买到三个嘅啫，将全世界嘅 Bitcoin 俾晒香港人啦，全香港都系买三个。1000个人咧，全世界1000个人先买到三个啊嘛，因为你知唔知啊？如果将佢分俾全世界 ，OK， 听住。是分俾全世界现时嘅人啫，但 Bitcoin 系爱嚟分俾全世界有历史里边将来会诞生嘅所有人，系用2100万个分俾佢哋，所以 Bitcoin 咪越嚟越贵咯，因为有人会出世噶嘛。Bitcoin 系竟然计埋呢样嘢，所以佢嘅价值有成本，佢已经系 fix 咗，系冇人打得冧佢。因为你做一个比 Bitcoin 更好嘅服务俾我睇，咁你用嘅成本最少而家贵咗4-5倍。你做翻一个俾我睇，你就系贵4-5倍。如我所讲，而家佢依咁聪明嘅方式做咗咁多年，去到今日嘅成本价都系而家市面嘅4-5倍，系咪？所以你做唔到出嚟，你唔系因为我赚到钱我去做啦。咁你有咁多成本俾我睇先，咁你做到咁多成本，你不如买佢，明唔明啊？同埋你唔能够确保你得噶 ，OK？ 咁所以变咗世界上有好多过百只另外一啲虚拟货币，有啲虚拟货币值等于好似 COC 嘅钻石、宝石咁。即係佢係虛擬啊！你係用38蚊啊、28蚊去換翻嚟嘅，但係問題佢唔係 Bitcoin 咯，即係佢唔係我講話數碼化貨幣咯，佢唔係嗰樣嘢啊，明唔明啊？係有嘅，你喺 In-App Purchase 喺 Apps 裏邊可以買到新嘅跑車，買到新嘅引擎，買到新嘅 Angry Bird， 你可以買到呢啲，嗰啲唔係嗰樣嘢啊！啊，我係講緊 Bitcoin 啊 ，OK 嚇，即係唔係講緊喪屍，又唔係講緊茅山啊！你唔好點解差到咁遠都唔係嗰樣嘢。我講嘅 Bitcoin 係將我哋接觸最多嘅一樣嘢，就係金錢去變成咧數碼化，就好似將信件變成數碼化、語言數碼化，將我哋所講嘅所有嘢，我哋交易變成數碼化，將我哋學歷變成數碼化，我哋就嚟將我哋嘅身份會變成數碼化一樣。而金錢咧係 Freemason 提供咗出嚟，其實背後寫呢個 program 咧，我相信個價錢都不菲嘅。同埋裏面其實牽涉到點解你淨係睇幾樣嘢，你知道絕對唔可能係正常人去產生出嚟嘅，因為寫呢個咁嘅 program 一定要一大班好叻嘅人。OK， 如果既然係一大班好叻嘅人咧，呢班人其實喺 Bitcoin 出現咗之後咧，佢其實應該可以走出嚟去自己再寫嗰一個比佢更加叻嘅。已經經過幾年，但一個都冇，明唔明啊？所以變咗肯定係一個好龐大嘅一個計劃，同埋而家你睇見全部按住 Freemason 嘅計劃去行市出嚟嘅話咧，咁你就知道呢一個就好明顯喺幾年之內咧就會變成全世界嘅貨幣。你有冇本事憑空做一樣嘢出嚟？一個貨幣出嚟，佢個價值貴過美金1000倍啊！歷史上有人做到啊？冇嘅。你淨係諗下呢樣嘢，但佢係穩健地一定會貴過1000倍以上。所以嗰種嘅智慧、嗰種嘅聰明係唔係暫時？即係好多人都講，直情唔係正常人類或者人類可以諗得到出嚟嘅一種設計。唔係話佢寫唔寫到個 program， 係成個系統嗰種唔係人類可以諗到一個嘅系統嚟嘅。即係好多人都想佢自己嘅幣值值錢啦。OK， 邊個想自己的幣值變咗 yen 啫？係咪？但係你邊個可以做得到一個幣值出嚟？咁多人講壞消息，咁多人去，甚至有人攻擊啦，即係有人 cyber 攻擊啦，電子呢啲嘅罪案啦。但系问题佢嘅价值竟然可以贵过1000倍，佢1蚊贵过你美金1蚊1000倍。OK， 你有冇把握做到啊？你话世界上边个有把握做到？你讲俾我听，历史上边个做得到？可以做个币值出嚟贵过美金1000倍？历史上边个？你揾到边个人啊？爱因斯坦，佢摆喺呢个时代，如果所讲谋士未必适用啊。你知唔知道？究竟系乜嘢嚟咧？咁但系圣经里边有讲呢样咁嘅现象，就系、是、敌基督以一个完全君临天下嘅呢个姿态咧会出现，而其中一样嘢咧就系我哋讲嘅货币数码化，将来咧所出现呢个陆路系统咧，而家就喺我哋眼前咧，我哋竟然就喺呢几年啊亲眼睇嘅转紧过去，就喺我哋眼前转紧过去，系咪？启示录嘅时代就喺我哋眼前出现啦。但你要记住就系按住启示录讲，7年大灾难就系呢个数码化货币啱啱完成嗰阵，啱啱完成啊！啱啱完成啊！记唔记得啊？你睇翻嗰段经文，喺地里出嚟呢一个敌基督，佢系使到无论大小贫富嘅，从地里出嚟之后咧，佢就会点样？就会啱啱完成使到咧，无论大小贫富嘅，都系用呢一个嘅陆路系统去做买卖啊嘛！啱啱完成，我哋而家就亲自见到佢啱啱出现，但系佢完成嘅时间咧，按住 Web Bob 所讲啊，仲有3年，咦咁啱嘅又 ，OK。嗱 ，Web Bob 唔系基督教嘅，唔系基督徒嘅，佢亦唔系讲紧启示录嘅，
大概讲紧 Bitcoin。OK， 咁呢个就用我所讲双盲嘅方法去印证啦。因为呢个其实就系圣经里面一直讲嘅一个时代嘅信息，俾我哋知道。冇错，我哋唔知道主耶稣翻嚟嘅日子同埋时辰，但我哋可以见到基督所做嘅系统就全部都摆晒喺度啦。记住，唔系话已经一早有嘅启示录，唔系讲佢已经一早有，系嗰阵时基督呢一个好似山羊嘅呢一个基督出嚟嘅时候，嗰时啱啱完成嘅。所以而家我哋亲眼见到佢出，但按住 Webbub 所讲，呢三年咧 ，Bitcoin 就会完成噶啦。咁所以其中点解我觉得我一定要讲嘅原因咧，就系因为 Webbub 系以一个咁得意嘅身份咧，去仔细嘅形容一啲咧只有启示录先记载嘅嘢咧。佢话呢喺呢三年出现，就系关于 Bitcoin 咧成为人类嘅货币，同埋佢仲讲咧人类同佢一个 romance 用呢个字，直情要同人类同全人类会同 Bitcoin 有个爱情故事嘅。OK， 佢哋会爱上佢，而导致佢升价百倍万倍嘅、哦、，OK， 咁所以呢个我觉得咧，我一定要同你大家打好呢个根基，然后大家去睇下，平心静气睇下，究竟我哋系咪活喺呢个时代咧？如我所讲啊，世界上所有嘢数码化系啱啱我哋呢段时间出现，但系竟然就最迟数码化嘅竟然系咩话？系货币。但系启示录就讲啊，当佢完成晒数码化，全球人类开始用数码化嘅货币嘅时候，基督就已经出咗嚟三年半噶啦 ，OK。所以你谂下都几应该都几精彩嘅，系咪？我哋而家嚟紧呢几年，好啦，咁喺感言部分咧，我相信有一点咧就值得同大家喺度交代嘅，俾大家理解一个嘅事实。嗱，因为如果从而家嘅方向同埋我哋亲眼见咧，我相信一路听呢套信息嘅时候啊，大家就算可能去到听完嘅时候，都已经系一个唔同嘅价啦 ，Bitcoin 又系咪？而大家你直成你会睇到根本系无论过去啦，同埋嚟紧将来咧 ，Bitcoin 嘅设计同埋佢嘅所谓佢嘅模式咧，根本係一定會按住我哋而家所講嘅呢啲嘅數據、呢啲嘅推理走落去嘅，就好似掟銀仔一定掟兩次就有一次有功，兩次就一定有一次係字，一模一樣。Bitcoin 設計就已經喺人類社會當中咧係製造咗一個咁嘅形式，只要人類社會好似而家咁咧普遍去接受佢嘅話咧，佢走上嘅路咧係唔會翻翻轉頭噶啦嚇。因為呢、這、一個如果你有詳細好似我咁研究嘅時候咧，你就會明白。但係而家最特別就係連呢、这個 Webbub 都印證呢樣嘢啊嘛，咁所以變咗其實咧，弟兄姊妹，如果我哋而家去，大家好多都在座有好些人都買咗 Bitcoin 噶啦嚇，我想問邊個買咗 Bitcoin 嘅舉手嗱、啊，好啦，你唔理你有零點一個啊，百分之一個都好啦，都已經好好噶啦嚇，係、啊、你而家嘅財富一個好大嘅財富嚟嘅。但係弟兄姊妹，我想問你知道咧，其實係咁樣嘅情況底下，神俾咗個智慧我哋咧，讓我哋有一個光明嘅前景嘅。OK， 无论将来是几短时间到七年大灾难，但到七年大灾难之前，圣经明明讲咧，神嘅殿嘅荣耀比先前更大嘅。今次人只是运去神嘅殿嘅，神嘅复兴让我哋兴起发光嘅时候咧，好多君王祭司嚟就我哋嘅光，并且财富是多得好紧要，让我哋去带起一个好大好大的力度以嚟最大嘅复兴嘅。我哋就有一个咁样嘅光明前景等紧我哋。但你亦要知道就是话咧，神去咁样去塑造我哋，亦俾咁嘅财富我哋嘅原因咧，系唔系让我哋咧啊拥有呢啲财富？哦，得啦，我哋仲有一百年过，唔系啊，神都已经用好多嘢证明俾我哋知道，如果呢样嘢发生嘅话，我哋都真系吓、啊，即系冇几多年喺呢个地上就会被提噶啦。咁所以变咗咧，我哋要理解就好似以前我栽在溪水旁都讲过一件嘅事实。就系咩咧？就是、其实原来人咧，当你见啊过去嘅历史当中，越系贵族嘅人，越系有钱人，佢生活就越萎靡。点解啊？佢通常佢哋生活嘅性格啊，佢哋嘅道德系最下流，嗰啲咁嘅人嘅、哦。OK 啊，我讲紧系嗰啲贵族，又犯奸淫啊，又同性恋啊，人兽狗合啊，系佢哋有钱先去做呢啲嘢。点解咧？因为原来当人有钱之后咧，佢第一样会谂乜嘢咧？呢、这个就希望带领你哋唔去谂呢啲嘢，就系满足佢嘅肉体啦。而满足个肉体嘅话，我哋俾肉体去带领嘅话，身为一个万物之灵嘅人去俾肉体去带领嘅话咧，咁我哋会走去咧同禽兽无异嘅咯。千祈唔好谂住一个人俾肉体去带领嘅时候，佢会高尚得去边？唔会、哦，肉体我哋嘅肉体同鸡鸭鹅猪牛系差不多嘅啫。如果你完全凭呢个生活喺呢个地球环境嘅肉体去带领你嘅话咧，你开头就或者真系坐靓车、坐靓飞机、食靓嘢，系咪？但系后屘之后咧，你就会变成一只禽兽咁嘅。所以人类系唔可以咧走翻我哋以前所见好多贵族、好多所谓权贵啊、皇族啊，佢哋走嗰样嘢，因为佢哋嗰种钱导致佢哋只系咁无知，随从佢肉体走嘅啫。其实你知唔知神俾我哋呢个光明前路，一定唔系话我哋哦拥有呢啲富足，然后我哋随从肉体走，你明唔明啊？嗱，我估计啦，如果呢个富足去到一间教会咧，嗰间教会会点咧？
冇我哋嘅教导嘅教会，肯定个个即刻第一时间个个谂住去游浮啦，跟住教会都无定时翻啦。以前就算连吓、啊、连份工辞咗，佢都要翻家聚吓、啊。但系而家唔系有咗钱噶咯，已经，但系好日都唔见到佢翻主日，好日都唔见你翻家聚。我主日啊，我喺网上 download 啦，我有钱，我可以 download， 我漫游，我可以 download 主日睇翻咁样都得噶，系咪？嗱、啊，你会睇到原来当我哋有钱嘅时候咧，我哋嘅生活咧就会点样啊？我相信好多出面嘅教会会旅行啦。瞓觉瞓到都根本都唔知日头夜晚根本都唔会做嘢啦，系咪？唔使赚钱啊嘛，吓、啊、生活萎靡啊，唔照顾自己嘅健康啊，一日到黑啊挂住食啊玩啊，去搵一啲新鲜嘅刺激啊，系咪？你见唔见啊？我所讲紧嘅就系话呢个唔怪得神历代历世以嚟咧，佢未预备好一间教会嘅话咧，佢唔会将金子银子去运去呢个殿嘅。OK， 记住呢个殿系我哋嘅身体，而神将呢啲富足去运俾我哋呢个身体嘅话咧，系让我哋喺呢个身体当中将呢个身体变成神嘅殿，系爱嚟成为一个敬畏神嘅生活、敬畏神嘅时间、敬畏神嘅侍奉啊嘛，系咪？上面 The Farsight Institute 一群世上最顶尖嘅遥视者，连同 Redbot 作者发出全球性海岸线事件嘅预测，锡安教会。为求作有备无患的准备，因而在2013年5月举行一次全教会性的国内大度假，以远离海岸线城市。众多的弟兄姊妹上下一心，凭借非常有限的经济和资源，为着舍己爱人的心切实执行，在国内不同的城市或者乡村租用落脚住处，又称 TC， 作出不同的准备，包括布置逃生装备、太阳能、火箭炉、保暖設備和衣物、订购飲用水、购买小组聚居生活的家具、电器、代步交通工具等。弟兄姊妹回想这次的大度假，都觉得是一次美好的回忆。就是各人存着一颗善良爱人的心，在缺乏和有限的资源底下，同心为神和别人作出各样的预备。事实上，当时因为资源缺乏底下，弟兄姊妹在管理资源、团体运作、各样的智慧上，都着意更有效地装备自己，尽力超频地成长，务求令每一个小组或者团队尽量以最少的资源产生最大和最有效的输出，事半功倍。因此很多小组都以知悭识俭方式度过这一个月的国内生活，例如小组每日实行自家煮出温馨饭餐，出入选择步行或者乘搭公共巴士，以节省交通费用开支，尽量每日实行睇太阳的操练，以增加身体能量，而减少每日的食量等。这种精打细算、知悭识俭的群体生活，当然不是怎样奢华度日，但是却让我们加倍地成长，体会到弟兄姊妹们和睦同居、守望相助，在困境中发挥各人的潜能，更加享受到真正的人生乐趣。事实上，按住哈该书所预言，当 Planet X 将要重临之际，神再一次震动天地，沧海与罕地。神预言经济将会转移给神的殿，即教会，成为日后终极侍奉神的工具。就好像上一次 Planet X 的来临，正正就是上一次神震动天地万国，让富足进到神的子民手中的时候，神的子民以色列人带着埃及全国的金银财富进到旷野之后，最终用这些财富为神建造摩西会幕，就是第一个圣所，第一个神入住的殿。故此在末后经济转移的时候，基督徒除了拥有充足资源之外，仍需要具备充足的智慧和内涵，来加与神赐给我们的庞大财富，彼此之间不会萌生私心贪念，因而塑造出更完善的群居生活系统和体制，祝福更多人，带领更多人信主。的确，当基督徒得着经济转移和庞大财富后，就做身边的人都会容易向有钱人放下戒心，更加乐意听进天国的福音，并且欣然接受，因为人通常都乐意接受很多使他们幸福或者免费的优待。另一方面，基督徒成为有钱人之后，只要懂得有智慧地群居生活，彼此同心，各人的人身安全就得到有效保障。既然
上年国内大度假，因住弟兄姊妹在有限的资源下，仍为别人作出预备，从而享受到神俾世人生命真正的乐趣，成为各人的美好回忆。同样咁，当我哋拥有庞大财富之后，为别人所作出的预备，定能更庞大同埋更专业，好让教会在被提之后，接落嚟大灾难的日子，无依人就能够成全我哋留低的预备同埋祝福了。相信呢、这个就是圣经哈该书所预言末后王者生活的幸福，同埋佢哋永恒的荣耀，总比那些世俗的有钱人所谓过住富足生活，人生却只有孤单、空虚，或者沉醉在玩乐吃喝，甚至有些更生活混乱，终日享受最终之乐，结局却是赔上永生。马太福音16:24-27，于是耶稣对门徒说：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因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必丧掉生命；凡为我丧掉生命的，必得着生命。人若赚得全世界，赔上自己的生命，有什么益处呢？人还能拿什么换生命呢？人只要在他父的荣耀里，同着众使者降临，那时候他要照各人的行为报应各人。所以我想问你知道，其实呢在未来的日子当中呢，这个就是神为什么呢去训练我这间教会，而也给了一个更大的意象我们。弟兄姊妹，第日我想问你知道，我们有一个光明的前景的原因呢，第日我们真的可以在一个非常之和谐的社区，非常之同心的社区，个个身边的人是千万富翁、亿万富翁的情况下，同心合意去传福音，同心合意去享受我们的生活，不是一个只是随从肉体去行的人，不是，反而我们更加有本钱随着我们属灵里面的异象去行的时候，我想你知道，如果以前神给到方向你，给到目标你，给到意义你，当神给了这些富足我们也有本钱去随从住神所给这些异象去走的话，我们人生是会更加百倍的有意义，百倍的有目标，百倍的开心，明白吗？最重要就是永恒里面神会给这些百倍的奖赏我们。这个就是什么？就是这个是我们记得当神现在给我们在圣经里面所预言的这些祝福的时候，你要记住，我们要让这些祝福帮助我们更加在神眼前蒙恩。而这个呢，也其实是神为什么给整套2012信息我们 的原因。因为为什么？因为你有了这套信息才有这些富足嘛，是吧？现在你知道，就算有这些富足的话，这些信息已经给你知道，我们呢是时间没多了，但我们可以用一个非常之可以说舒服、非常之享受的情况底下，去完成我们最尾的这个大复兴。而事实上在圣经里面一路历代历世以来讲，最后的大复兴不嬲是用一个咁嘅方法，是用王者嗰种方法，在常人嚟讲简直是非常之享受的方法去完成最后呢个嘅大复兴嘅。好啦，咁最尾我想每一个人都同三个人讲，我祝福你从今以后在神眼前蒙恩。我祝福你从今以后喺神眼前蒙恩。Amen. Amen. Amen.Amen， 感谢主。好，咁最边我哋学到任何嘢咧，我哋一齐欢呼，咁再多谢神啦，感谢主。Amen，Amen， 感谢神。